Hello， 宝贝们，这是一道很有贵州特色风味的菜——糟腊白菜，公司食堂里面的常客，但是巨下饭。白菜切成这样的小片，或者是条状，啥都可以哈。肥瘦肉片、蒜末、蒜苗、贵州的糟辣椒。肉片里面呢，来点淀粉，一滴滴的盐，少量的水，抓匀，抓到肉起粘性。把肉片呢过油炒到变色，捞出来。锅里呢来点猪油，下蒜末、糟辣椒，炒出香味，然后放白菜，一点点盐。把白菜呢炒到微微发软，然后放肉片炒匀，来一丢丢的酱油上色，然后鸡精翻炒均匀，把蒜苗加进去，炒出蒜苗的香味。这样一道很有贵州特色的糟腊白菜就搞定了，超级下饭，你去试试吧。